哎，来准备哦，哎，对，大家好，等一下，来准备3、2、1，够吗？嗯，哎，打，绿毛复活一下他，啊，下次可以开减伤，我忘记提醒。哎，打剑，哎，准备引导区1号标，来引导，哎，输出，哎，出圈，哎，哎，对，背对一下他，哎，5秒后2号标，来2号标，可以出圈，来打 boss。哎，他起床之后准备引导2名 DPS，哎，来打剑，哎，准备引导2号标，哎，继续输出，哎，出圈，准备出圈，哎，10秒后准备放3号标，哎，输出，哎，剑放3号，保险起见，3号，哎，来走，13左24右，先让躺飞，哦，进去之后直接开奶，哦，先2个一，我要过去按，OK，然后你选22，哎，走。对，记得坦的那个站位，对，看花的位置，对，来放1、2、3、4号标，对，然后我们坦站这边，站这边，对，站这里，然后刚好扫到那边，然后靠右边一点点，但不要太右哦，DPS，太右又会被另外一个分身砍到，来开奶，哎呀，等一下啊，有人开了绿毛，等一下，13左24右，开绿毛，
太右了吧！来右边二四队，有。对，注意花的位置哦，我标点提醒你们的。花在哪？哎，哎，我看到1号标这边，1号标这边，注意哦，要站这边哦，其他点我不标了。哎，准备看一下自己是被标。哎，然后躺在这边。哦，好累。哎，来，走走走，往右走，往右走。哎呀，别死了！跳。哎，来，准备分摊1、2、1、3左，2、4右，来来来来。OK，有。哎，分摊完之后散开，散开之后准备站后面边边哦，站边边，后面边边的位置。OK，然后圆开个绿毛，正常打。30秒。有复活技能的话，复活一下那个。完了，太边边，没事。OK，先放箭，我们别紧张，看标点。准备走了，等一下往前走，不要往后走。往前哦，往前往右哦。有绿毛直接用绿毛，直接用绿毛。1、3左，2、4右，来了，最后一遍分摊。够吗？哎，过了。天，人数越小，容错率越少。